即马猫仔甲狗仔等等的动物已经互证实有帮助治疗甲稳定情绪的功能。伫巴西有一个治疗师就发现讲，真侪人看到就会惊的蛇等等白糖类的动物，其实嘛有治疗的功能，因为因的动作慢慢啊，佮冷静，会当帮助自闭症的囡仔调整情绪，也佮有促进沟通学习，对身心障碍者是真有帮助。10岁有自闭症的加百列，面对着这只细只的美洲短喙阔鱼，拢袂惊，抑佫真欢喜的甲治疗师练习讲话表达，用唱歌帮助听觉的记忆。还有一只四脚蛇放伫咧胸坎头前，真温柔解说。加百列妈妈讲，4年来治疗，伊的听力、沟通甲运动技巧拢改善真多，特别来拢真欢喜。E é comprovado pela medicina que os primeiros 10 contatos, os primeiros 10 minutos que a gente já tem um contato com o animal, a gente tem liberação de neurotransmissores, que é serotonina, beta-endorfina, que são neurotransmissores que dão a sensação de prazer e bem-estar. 巴西治疗师李贝罗用爬虫类正经疗愈课程已经10年啊，虽然无经过科学证明，不过患者的进步拢真明显。伊讲爬虫类动作较慢，身躯佫冰冰，互患者较安心，更加会当引起因的好奇心。另外，这位34岁的桑托斯，伫咧一边意外中脑严重受损，造成身躯无法度振动，也无法度讲话。治疗师互这只正大只的猛蛇，垫伫咧伊的颔骨啊附近，蛇的重量加冰冷的感觉，有按摩的功能，也佫能帮助活化桑托斯吞物件的反应。另外，用一只较细只的蛇来训练伊面加喙附近的肌肉。正有生物学家甲治疗师最近工作，确保动物无承受伤过大压力，造成意外反应。过去10年来，也捌发生过动物咬人的代志。公司新闻施惠两边晓。